这么早起来干什么？我要去做早餐，放开我啦！这样。再陪我睡一会儿。你今天怎么怪怪的？哪里怪？简直像小朋友一样。别闹，睡觉。那我就只睡一会儿，就一小会儿。你能不能不要动来动去的？我怕你手臂被我压着，一会儿手就麻了。放开你的结果就是半夜里踢开被子，而我要陪你一起感冒。快睡，不许说话。哟，陌生啊，是，起床啦？睡得还习惯吧？挺好。啊，别站太久，坐这儿来看我下棋。来，坐这儿。脚还疼吗？不疼了，没事儿。哦，我们家这膏药很灵的。我去看一下阿姨那边。好。耶，莫生，来，坐。哎呦，脚不方便，阿姨，我帮你坐。换弄吧。行，好。昨天睡得怎么样？挺好的，习惯吗？习惯。习惯就好。阿姨，李梅呢？啊，电视台来电话，让他一定回去上班。他吃了早饭就走了。哦，他说等你们回上海再来看你们，是以琛送他去的车站。哦。电视台过节的时候的确要比平时忙很多。你说一个女孩子这么累干什么呢？但是她肯定不肯的。哎，陌生啊，我听以琛说你是这里的人，那亲家公亲家母都在本市吧？什么时候咱们见个面吃个饭？我爸爸。陌生，我手机在哪？哦，哎呀，好像在你的房间里面，我去帮你拿。好。哎，我去拿一下。啊，好。小心。以琛啊，你也真是，你老婆脚坏了，你怎么还走来走去让她找东西呢？你结婚了，不要像以前一样只知道工作，要学会心疼老婆。
以琛果然很介意我爸爸的事情。是啊，他怎么会不介意？我爸爸他跟你说了什么？一个靠打工和奖学金过日子的穷学生，你觉得他会说什么？可以证明我爸爸的清白，那该多好。以琛，你很介意我爸爸的事情是吗？不要胡思乱想，我只是不希望他们对你有什么看法。陌生，你要对我有信心一点。我还宁愿你糊涂一点，别想那么多。可是如果那样，你又会说我笨。你总算有自知之明了，是挺麻烦的。好了，吃饭。哇塞，这也太好笑了吧！何太太，你在侵犯我的个人隐私。哎，你小时候议论文写得好好啊，几乎每一个都是在90分左右哎。我小时候议论文可差了，每次都只有刚及格。不过呢，我相信我的抒情散文一定写得比你好。阿姨怎么还把这些东西收着？我以为都扔了。小时候玩这个。姨没玩了。这个呢？姨没玩了。我的，真的忘了。什么时候？很小的时候。好吧，太不可思议。试试。哇塞，这谁啊？小时候，怎么那么呆萌啊？那这个呢？这个时候你多大呀？这是高一，参加全国物理竞赛。物理竞赛。你不是学法律的吗？不过我高中读理科。都会。早知道我也去上你那所学校了。不过说真的，我真的是可以去的，只不过那个时候我想了半天，觉得太远了，我早上肯定爬不起来。啊，幸好你懒，让我有个清静的高中。大学还不是一样逃不掉。后面还有是吧？没事，都那么久了，再多的情绪都淡了。那我们去看看他好不好？好，等到清明节，等你的头发长
等你的头发再长一点，然后头发怎么啦？还是长点比较好。以琛，我有没有跟你讲过我妈妈？没有。我爸爸和妈妈很奇怪，好像在我很小的时候，我妈妈就似乎不太喜欢我，是因为我爸爸的缘故。但是我也并没有多想。可是后来，爸爸事发之后，我在美国和妈妈断了联系。是爸爸的同学告诉我，爸爸和妈妈在1个月前就已经离婚了。而我爸爸之所以会在监狱里自杀，是因为他知道了这件事情，把妈妈也牵扯了进去。他不想连累我妈妈，所以就选择了一死，承担了所有的罪名。我虽然知道他们的关系不好，可是我从来都没有想到过会严重到这个地步。过去了就别再想了。怎么像在哄小朋友一样？我没有不开心啦，我只不过是刚好想到而已。因为我现在很开心，而我妈妈却还是一个人，我不知道会怎么样。你要是不放心，我们明天早上去看看，下午直接就回上海了。起码要告诉他，我很好。好。要不然再等一会儿。不用了，我们走吧。等我一下。妈。妈。你回国啦？上次我过来找你，没有碰见你，我跟黄阿姨说了，她也和我说起了，说你在上海工作了。妈，
结婚了。结婚了？什么时候啊？就在不久以前。他叫何以琛，是个律师，是我在上大学时候的男朋友。何以琛，这个名字为什么听上去这么耳熟？以琛，这就是我妈妈。妈，她就是何以琛。您好。小生眼光不错。我们是不是在哪儿见过？你看上去很眼熟。人有相似，这不奇怪。可能小地方很容易打照面吧。也许吧。以琛，有没有带名片？有，在车上，我去拿。妈，我有件事情想要问你。我知道你要问什么，不过你最好不要过问这些。可是爸爸真的会做那种事情吗？我觉得爸爸会不会根本就没有做过那种事情？爸爸他不可能做那些事情。法律是公正的，他不会冤枉任何一个好人。妈，这上面是我的电话号码，如果你要找我，可以打这个电话。既然你们急着要走，那我也不留你们。法律是公正的，他不会冤枉任何一个好人。我从前年就开始关注你父亲的案子，这里面疑点很多。我们是不是在哪儿见过？你看上去很眼熟。哎，远方，你家有个女孩找你了。女孩？对吧？去吧，剩下交给我了。啊，谢谢啊。啊，不用。远峰，你回来了。心情好点了吗？差不多调整好了。那就好。我来是想跟你讲，谢谢你帮我跟领导打招呼的事情。啊，没关系，正好认识人嘛。还有这个，我一直不知道这个是真品，既然分手了，
这么贵的东西还是要还给你。你不用跟我这么斤斤计较的，就当是我送你明年的生日礼物吧。太贵重了，我不能收。也好，如果我拿回来，你能更舒服一点的话。元丰，对不起。你不用说对不起，两个人在一起，不就是你情我愿吗？在一起也好，分开也罢，把话说清楚了就好了。再说了，你也没什么可对不起我的。当初我喜欢你，也是我自己乐意。不，我有很多不成熟的地方，对你，我一直很不真诚。我这2天一直在回忆自己做的事情，觉得很内疚，希望你能谅解。我忽然觉得，这些年我一直就是个跳梁小丑，在别人的感情里扮演着不光彩的角色，也连累了你。听你这么说，你应该是走出来了。走出来就好，谁没钻过牛角尖啊？那我先回去了，你也早点回家。好啊，那你先去忙工作吧，我先走了。那我就不送你了。好，眼神多一点。好，眼睛看那边，眼睛看那边。肩膀稍微侧一点点，很好了。身子侧向那边。OK， 有了，补一下妆了。看样子挽回女神有望啊！说什么呢？
他来就是还我之前送他的礼物。哦，就是那个钻石项链。其实呢，我刚刚想夸你来着，可是我现在一点夸你的欲望都没有了。你看你啊，你一点都不了解女人。他来找你，我一看他的表情，我就知道，其实呢，他是想要彻底的忘记过去，和你一起携手展望未来。你现在是求复合的最好时机。哎，说不定，你要是现在跟他下跪求婚，他能脑子一热答应你了。你有完没完？咱俩都那种关系了，我怎么可能？哎，停！咱们俩什么关系啊？咱们俩什么都没有，好吗？动不动就洗公司。哎，不想跟你吵。你平时不拍照的时候，能不能披件衣服啊？你那身材大家看都看腻了，你有什么可秀的？哎，我穿不穿衣服关你什么事儿啊？还有啊，我警告你，不许再提那件事儿。谁想提啊？我害怕做噩梦呢。把这个给我包起来，谢谢。别理他，这是我先看到的，先给我包起来。啊，他不要，他就是看看，你还是给我包起来吧。我怎么就看看了？我怎么就不要了？是我先看到的，别跟我抢好吗？哎，你为什么要跟我抢啊？是我先看到的，我先要的，你干嘛跟我抢啊？你这么喜欢，送你也不错啊。喜欢啊，喜欢就拿去啊。你居然敢把别人不要的东西送给我！怎么做噩梦了？就是做噩梦，也不能是他呀。你明天这个样子上班，你的同事会不会以为你被婆家嫌弃了？阿姨不喜欢我吗？我确定我表达没错误，你的理解能力呢，赵小姐？吓死我了！我还以为你
你是说上次我因为睡到11点多，所以阿姨对我不满意呢？还不是怪你。我还记得那时候你每到周末都会睡到中午。那都是大学时候的事情了。再说那个时候你还非常严肃地跟我说，那个是坏习惯呢。是坏习惯。不过现在可以对你宽容那么一点。一琛，明天你做早饭。可以，不过要先交点早餐费。什么啊？周师长，早。早。走。做多了，给你们带的。你老婆给我们做吃的也没用，你这个月全勤亏了。首先，今天是这个月的第1个工作日。其次，这不是我老婆做的。那谁？你？不是吧？你是我们律所的招牌，金字招牌。要是让客户知道你在家给人做饭吃，那我们以后还怎么做生意啊？哎，老袁，来，你尝尝。李佳，给你看条有趣的新闻，10分钟以前的。老袁，哪能看你念吧。Inso 被美国证券与交易委员会指控提供虚假财务报表。Inso，不上回砸钱那个吗？是啊，这回他们的麻烦可大了。哎，你们想想啊，这些年揪出来的那些某美国大公司，几年前刚刚支付了1亿美金用来和解，这人家证交委员会才同意的撤诉。殷辉这个人很有手段，这对他来说不算什么。你倒对他们挺有信心的，他再有手段，这种消息一传出去，你们想想，他们的股价一定应声下跌。你们想想，之前又不是说没有过直接跌成垃圾股宣告破产的例子。上次就说明他们有问题，这么快就出事儿了。常在河边走，哪有不湿鞋？早晚的事儿。因所现在焦头烂额，你知道坏事总是一窝蜂的上，除了虚假财务报表，其他的问题也会一个一个暴露。如果你要做什么，现在是最好的机会，哥们。殷总是个很自负的人，他认为他的财富和权势可以打倒一切。但是啊，他的律师不会这么不清醒，不是吗？也许我们可以发一份律师函给他的代表律师，让他尝尝提心吊胆的滋味。不 ，Jason， 人证我们还没有掌握，我不想这么快打草惊蛇。好吧，你们中国人就喜欢这样，谋定而后动。Jason， 近期我会去美国。明天我给你做早饭，好不好？看样子不用我做了。是的。为什么？付不起早餐费。好，好，好。这么多的米，你确定你做的是粥？哎呀，我知道我做的不好，但是呢，现在这个厨房是我的。我最近接了几个美国合作的案子，都要很早进办公室，恐怕没时间吃早餐了。可是这些时间不是都可以约的吗？哎呀，我不管了，你反正必须得吃完早餐再出去。以后早餐交给我。免得你早起。这么好啊！一日之计在于晨，早餐关系一天的精神，不能错。你做的，我不打扰你了。
哎，你为什么每次甜言蜜语都要说一半半途而废啊？实事求是是法律精神。最近我们杂志社到底怎么了？采访谁谁就出事儿。你看，应辉的采访刚刚刊登出来，英叟就被美国证券交易委员会给告了，英叟的股票大跌。米菲尔的采访刚刚做完，他又输了遗产官司，还和什么跟拍的狗仔队大打出手。哎呀，这些高端人士到底怎么回事？怎么就这么不靠谱呢？英辉的采访刊登了，没办法啊！哎，你说这个米菲尔的采访做完还怎么用？到底怎么办呢？啊！主编，我觉得你该高兴。高兴？您可以想啊，这些人都是平时很难采访到的人，尤其又出在这样事情以后。虽然咱们这篇采访呢和官司没有关系，但是我觉得放到现在足以吸引眼球，所以一定会大卖。我觉得大宝说的有道理，咱们这篇报道肯定会比他输官司之前更有价值的。主编啊，你想想看，我们在这么敏感的时候发这篇文章，多么的有话题性，肯定会引起关注的。你们这么一说，倒确实有点道理。现在确实要有争议的话题才能吸引眼球。他现在那么受争议，正好在风头浪尖的时候。行，那么大家就照原计划继续下一期刊登 ，OK？ 不过在文字上要做准备，稍微得体一点。Yes sir。好，今天会议就到这儿吧，散会。高兴什么呀？人家只是没拿到一部分遗产而已，那也照样比咱们有钱啊。那我也高兴，我就是见不惯他那嚣张的样儿。这所谓呀，风水轮流转，也该他倒大霉了吧？以前我还以为他是我们时尚圈的人，真替我们时尚圈的人丢脸。哎，应辉这次这件事儿真搞大了。是啊，你看他这事儿都被揪出来了吧？我看接下来呀，有凶多吉少了。英总您好，可以采访您2句吗？您好，听说您这次访美是跟我们公司被起诉有关系，是这样子吧？英总，您可以讲2句吗？英辉，英总，你先去办手续，我跟他谈。龙小姐，殷总还要赶飞机，抱歉。我知道，我听公司老板说他要离开上海，特地来送他。你能替我为他带句话吗？你请说。不管如何，我相信他一定会渡过难关。我会在上海等他回来的。童小姐，你是个有夫之妇，这样的话似乎不太适合从你的嘴里说出来。我只是表达朋友的关心。朋友？如果是这样就最好了，我一定会把你朋友的心转达给殷总的。不，童小姐，之前我以为殷总做的一切都是值得的，可是你这样脚踏2只船，未免也太令人心寒了吧？殷总的耐心是有限的，你也是一股家庭的人，我想殷总不会再见你了。默笙会不会知道已经发生的这些事情？贵宝刚刚采访过我们，可能会比较关注。我想他应该知道。以前在加州，英色有什么负面一出来，他总是会第一时间询问我情况。
那要不要我现在打电话给他？我不希望他看见我狼狈的一面。您。琳琳，袁律师，谁呀？里边？一个暴发户带了个保镖，特大牌。哦，把你气成这样。他要见何律师，又没有预约，何律师在开会呢，后面还约了其他的客户，说跟他约别的时间吧，他又不肯走。哎，等就等呗，那么大牌，趾高气昂，让我给他换了好几杯咖啡呢。我连向律师珍藏的咖啡都给他了，还是不满意。你去忙吧，我来会会他。这位小姐怎么称呼啊？啊，我是这家律所的合伙人之一，袁飞。你好。啊，你好。我已经足足等了他半个小时了，何律师还没有结束会议吗？怎么？难道刚才前台小姐没有说清楚吗？我们何律师今天的日程安排非常满，会议结束后，紧接着是另一个岳阳电话会议。你说什么？难道他不知道我在这等他吗？实在是不好意思，这些事情都是很早就安排好的。他这摆明了是不想见我吗？我想，我的表达没有问题吧？何律师是位专业素养很高的律师，怎么会拒绝见客户呢？但是同样，他也不能因为突发状况而跟其他客户失约呀。带我去见他。你看，你这不是让我为难吗？啊，我们律所还有很多优秀的律师可以为您服务啊。我要见的是何以琛。那你尽快把这些资料传给我，最晚下周。好。梅婷，下一个客户是几点14点钟。好，那你现在见王小姐。何律师要请王小姐现在上来吗？暂时不用了，就这样。怎么样？我和小小吃饭喝下午茶了。啊，我请她做我伴娘了。小小？什么意思啊？哼，不敢。我只是在想，明年大名模的律师费我又收不到了。你怎么知道？他刚刚说他出场费可高了，要你做他1年的律师呢。你们宿舍的风格向来如此。从来没有人敢让我等这么久。这很难搞啊。何律师，你已经足足让我等了半个小时了。王小姐，很抱歉，我想我的助理应该已经告诉你了，今天没时间，而且你应该知道我们的态度。有钱都不赚，
真这么清高啊？那你为什么要娶富豪的前妻？难道不是看上人家离婚的那份财产？我这里有点事，先挂了。怎么了？没事。我听说你去采访那个什么米饭了，怎么样？有没有被气得翻滚啊？我跟你讲啊，都说我脾气差，可是我脾气差的有道理啊。那个女人只能用跋扈来形容。你知道她以前怎么说我吗？不要让那种农村来的模特穿我设计的衣服。时装圈的奇葩。我先走了。你怎么回事啊？如果王小姐没有失忆的话，我已经在香港明确地拒绝过你。那是我先拒绝你的，不是吗？但是现在情况不一样了，我可是给你带来一场豁天的富贵，30%。你应该知道这是多么可观的一笔遗产。这不是抽成比例的问题，那就是你无能，根本就没有可能赢。赢不赢案子，除了律师，当事人也很关键。如果当事人是王小姐，我的确没把握会赢。什么叫当事人是我，你就没有办法赢？我想你已经很理解了，不是吗？最重要的一点是，如果我是法官，估计我也会做出同样的判决。你什么意思？我的意思是，财富虽然是没有属性的，但很显然，大家更愿意更有道德的人去拥有它。走。这看来我们何大律师气死人的本领是有增无减啊！忙你们的，忙你们的啊！何律师这种坏行为大家不要学啊！对待客户呢，还是要像袁律师我这么温暖啊！就像这样吧。您刚才说的这些要求，我们一定会满足。请问有什么要求？丽丽，给我也再换杯咖啡。哦，这刚走了个黑脸名媛，老婆就跑来了，不会是来兴师问罪的吧？管人家那么多。蜜芬儿走了。看样子你是来寻仇的。太过分了！他怎么可以说这种话？怎么可以这么侮辱人呢？我不允许他这么做。好了，相信我，他走的时候更生气。真的啊？真的。想想还是很生气，怎么可以这么不分青红皂白就随便侮辱人？默生，我有没有说过，你很不会骂人？翻来覆去的就这么一句话，如果你在，可能还会影响我。你还好意思笑我？还不是因为你我才生气。好了，既然来了，跟老袁他们一起吃个饭吧。李琛，我想去美国。美国？英所现在出了这么大的问题，英辉他肯定人在美国，所以我想亲自过去一趟，彻底跟他办好离婚手续，然后我们再办婚礼。刚刚在过来的路上，我也想了很多。这整件事情，我一直都表现得太过于懦弱，出了事情，除了慌张之外，就束手无策。你说你来办，我就那么放心的把所有的事情全都扔给了你。我们的陌生好像突然长大了。我没有开玩笑。好啊，我
我知道了，打定主意了。梅婷，帮我预约去美国的签证时间。什么时候？现在吗？对，立刻。你去美国打官司，怎么能不带上你的律师？睡不着。我在想啊，我们的主编会不会气疯了呀？前几天我们刚从毛里求斯才回来没多久，现在又要去美国，说不定等我回去的时候，就已经被炒鱿鱼了。那正好啊，免得你成天到处乱跑。你好像对我的职业意见很大。不敢。算你聪明。还有多久才到洛杉矶啊？还有5个小时呢，睡吧。7年前，我自己一个人第一次坐飞机去美国的时候，当时我的旁边坐了一个胖乎乎的大叔。那个时候我就想，要是旁边可以换成尹琛多好。所以现在我算实现愿望了。我可能不会变胖，不过过几年，估计也会变成大叔了。变成大叔也行。For 6 years， 我都快认不出。哎呀妈呀！哎呀我的妈呀！哎，你结婚了 ？This is my wife， 赵某生。你找陌生人结婚？怎么外国人找熟人结婚 ？Jason。啊，好。那个 ，Hello，my name is Jason。你好。Welcome to Los Angeles, beautiful lady。哎，你吃咱们当地的菜应该会走了。好，来，咱行李给我吧。你没有行李啊？好，来。走吧，就 follow me。真的是律师啊！加州最大律师所之一的合伙人。人不可貌相，海水不可斗量嘞。我还以为律师都跟你一样，只看西装革履。看看你就没有人家这种风度。你喜欢这种？很帅啊！哦呦，那杆子不都是奶奶干欣赏啊？像我一样都是老清爽。就是在你去过的那个律所，我在实习的地方认识的。那个时候2家律所有一个合作项目，我跟他是一个项目组的。那杆子马上哭了啊！小心开车。冇問題啊，男仔啊，殺水啊！律師。哎呀媽呀！哎呀我的媽呀！哎呀媽呀！哎呀我的媽呀！Hey, what is your perfume for this? Just Michael. Wow, smells so good. So, okay, let's finish the work for today. You can go back home. Just prepare the stuff for tomorrow, okay? So tomorrow we're going to let's talk about work, baby. Let's talk about work. Okay, have a good night. Thanks. Bye bye. 你的用书用的是什么
哎呀妈呀！哎，我跟你说，我秘书呢未必是我们这儿是最能干的，但是呢，他是最性感的。你看这个腿呀，细的嘞，这个身材好的嘞。英惠的律师呢，我跟他很熟，他在这个行业做了很长时间，他人际关系非常的好，叫 Smith。Smith 呢，我估计嫂子当时跟英惠离婚的时候啊，他也有在办这件事儿。对 ，Smith 先生看起来非常可靠，可是我不知道他会。看起来非常可靠，看起来啊，好了，你被骗了，洗害臊。我跟你说，哥哥，你要知道这件事并不是那么复杂。既然你从那么远的地方都跑过来，我知道你肯定对这件事一定有很大的把握。但我们缺乏人证。我不能作证吗？你当然不是人证。你自己不能给自己作证啊，要不然英惠肯定会说嫂子是因为想要和哥哥结婚，才自己伪造了这个判决书。那怎么办呀？是不是一定要找到那个伪造判决书的人？但我个人认为啊 ，Smith 不可能自己出来自己告自己啊。判决书是 Smith 自己伪造的吗？很明显，他们不会找更多的人来参与这件事。不过，这个人也许是个突破口。Tom Wolf。对，我想起来这个人了。当时我们一起找了公证员去公证，所以我从来不会想到这件事是假的。我记得那个人是一个白人，我们要去找到他吗？没错，这个 Tom Wolf 他明明知道判决书是假的，他还在上面签字，他肯定是被别人收买了。所以我觉得我们要去找到他，说服他出来给我们作证。我想联系一下英辉，说不定这件事情就可以不用这么复杂。现在还不是联系他的时候，在拿到确切的证词之前，最好不要让他知道我们已经来美国了。是的，他不知道你们来了，才会放松警惕。Received the news today. INSEO's relevant personnel are required to talk with the authority, whilst INSEO was also requested to submit all the financial reports from 2008 till now to the SEC last week. The price of our shares dropped by 5% today. We cannot take the public pressure any longer. During these few days, INSEO got many problems. The first one with the game company. The second one is the financial crisis. You have to make a plan for the next year to make us feel more comfortable. Otherwise, if the share prices will getting lower, we will get really big problems. It's not your own company when you're the founder. INSEO now is a listed company. Every decision you made should be very prudent. 1 month ago, you made your own opinion and you bought several Chinese companies. And now, let's see if this company should deserve to be purchased. All these actions per se have already fluctuated our share price. 殷总，14年第2季度财务报表已经出来了，推迟公布。还有，暂停回购股票的计划。好，我明白。另外，史密斯很担心那件事情会被爆出来，成为INSEO的又一则丑闻。让他先全力应付联邦检察机构的调查吧。好，殷总，你需不需要一杯咖啡？ No, thanks. 那我先出去了。No more bet. 6. It's on my way to breakfast. Is it this way? I must have the wrong way.
Hi, Mr. Wolf. How are you doing? I'm Jason. I'm a lawyer. This is my best friend, He Yichen. He's a lawyer as well. Lawyers looking for me? Yes. I've already received my citation. Are we going to court today, are we? No. We're going to invite you to do a witness for us. What for? To prove a professional ethics. Sorry, you must be kidding me. I do these kind of things all the time. About non-executive votes certificate. I already paid for a table, dude, so don't worry about it. And all I have to do is be a witness? Yes. Well, thanks for reminding me of a faster way to make money. So to say, I need to speak to the chief attorney of one generous INSO CEO, and maybe I can get more. Whoops. I haven't got any money on me. I'll pay for you, man. No I hope you will. And maybe I will change my mind and I'll be a witness for you in the future. Hi. 这老外无赖，我还挺喜欢。I love this bastard. Wow. Well, thanks for reminding me of a faster way to make money. So to say, I need to speak to the chief attorney of one generous INSO CEO, and maybe I can get more. 录音质量不错，感谢他的配合。他已经承认INSO的那一位 CEO 能满足他对金钱的愿望，不错的回答啊！我们现在还要查查，他正面临着什么样的法律纠纷。来嗨一下，一起嗨一下吧！哎，你怎么还不换自己的衣服啊？借我穿一下，我老婆好像喜欢这种风格。是吧？那这副眼镜要不你戴一下？不用，没关系。哎呀，撒撒手呀，冇問題啊，男仔啊，那我自己戴咯。Put your music on, man. 我去换一下。等一下，你别动，等我一下。有什么问题？好，走吧。大学时候你都没这么陪我玩过。确定？Yeah, sure. Okay. Alone here? Can we drink together? Actually, I'm here with my wife. Ah, no. I'm his sister. She's just kidding. 玩疯了。我的女仆，你起来，我看。干嘛？好，走。哎，你怎么知道这个地方的？你经常来？当然不是，我只不过听说了第一次来。好吧。Hey, where's the money? This
More days. Oh, give it to me now. More days. No, give me the money now. I'm not gonna leave you. No, I'm not gonna leave you. Just go, okay? Just give me the money, right? 怎么了？没什么。能不能让你生意场上的那些事儿不要出现在我们家里？今天，施工公司的老板又来了。是不是何汉山？不知道，他只是说他姓何。那没错，就是他。他要钱呢。去年我结束了一个工程，可是我把款早就结算给了总包商，这个总包商好像1分钱都没有给他。 哎呀，这家伙也够惨的！我听说他在外面欠了不少的外债，都被债主逼上门了。他肯定是走投无路，跑到我来了要钱。可就算是他来静坐，我也没钱给他呀。我的钱早就1分不剩的都结给他们了。哦，对了，听说他老婆还得了重病，现在正急需用钱。不要告诉我这些，你的这些事儿我不关心。 我们是不是在哪见过？你看上去也很熟。人有相似，这不奇怪。这个何汉山啊，也真够惨，被债主逼的，不小心从楼上摔下来，就这么死。可是你说他们公司这些人，整天盯着我要什么钱？该付的我1分都不欠呀。 新芳，我想托你件事儿。什么事儿？你说。上次你说你家女婿是管户籍的，我想问一下，能不能帮我查一下一个人家里的人口成员？这会不会违规啊？就帮着看一下这个人的儿子叫什么名字就行，不用查其他资料。哦，那行，你说是谁家的儿子啊？ 何汉山。 Wow, Mr. Wolf, you're on time today. This is your case. Mr. Wolf, I will recommend a really professional defense lawyer to you. You don't need to pay anything, it is totally free, but you must confess that Mr. Ying asked you to forge the divorce certificate. But if you think that is not true, you don't need to do that. I know what you're thinking about. You are thinking about that maybe Mr. Ying is going to give you more money. Lawyers are always very talented to see through people. And you know I'm short of cash. And a CEO of a listed company is much more attractive than you. Come on, of course you can ask your friend. You can ask your nice friend, he's rich, he has lots of money, he's a nice man. Maybe he can help you, but I'm not going to guarantee that he's going to help you until the end. Because his company is bankrupt and he's going to be in the jail. And if they know that he supports you, you are going to be in the jail as well. And all the media, you are going to be over there. So, are you sure that he's going to help you? Come on, listen. His company's bankrupt. He's going to be in the jail soon. Nobody gonna help him. He's not going to help you as well. So, think clearly, dude. And come on, today is the last day that you can choose your lawyer. No more time. Just choose it today.
Fine. You have my word. Good. 哥们儿，我已经拿到最关键的证词啊！英瑟马上就要度过危机，那就是还没有度过嘛，现在是最好的时间。现在，我们可以联系他们的律师团了。Ian, I have some bad news for you. Jason, a partner of J&J, just called me, and he wants to negotiate with you in his office. What do you say? About a forged divorce decree. Jason said his client will be there to meet you. Moshe is in the United States? I guess so. And they've got the key evidence. What evidence? Well, I guess they've already got a witness. Hey, what's up, buddy? Long time no see, dude. Let's get on. I shouldn't have taken your advice and left my client in your office. You know, it's not the way I like to do things. Come on, man. Take it easy. Relax. Relax. I think we should deal about it in private. Take it easy, man. He gave me $10,000 and told me to sign the divorce certificate. He organised the place, and at the moment, I've lost the job. "你选的这个时机很好，在这个时候，我无法和你对簿公堂。但是这种落井下石的招数，未免有失风度。跟一个在离婚判决书上做手脚的人来谈论风度，应总不觉得可笑吗？这里是一份正式的离婚协议。你和赵默笙双方就所有有关养子的探视权、养子的抚养权、养子的抚养费、赡养费、财产分配，都在这份协议里做了详细的说明。如果你看过没有异议，请在上面签字。应总，迄今为止，因为担心陌生的情绪，我所做的一切都只是防守，请务必好聚好散，不要逼我。我要见一见陌生。陌生还不知道目前的情况，他一直等着，想先跟你聊一聊，期待你的主动离婚。因为你在美国帮过他，他把你当作朋友，总会用最大的善意来期待你。希望应总也能想起陌生最初对你伸出的援手。如果应总愿意，我乐意假装不知情，让陌生认为是应总自己主动结束了这一切。
请问你是赵小姐吧？是的，我是。请问您是应辉先生吗？我是。你什么时候到洛杉矶的？1个星期以前。也就是在我回来不久。嗯。怎么不告诉我？殷大哥，我希望你可以配合我，把我们的离婚手续办完。如果我不同意呢？我会起诉离婚。美国的法律和中国的不同，你要起诉我，你要有正当的理由，否则法官也会判你败诉。你知道，在这里，感情破裂也需要双方签署离婚协议，单方面，你什么都做不了。殷大哥，我这一次来，就是为了我即将到来的那场婚礼，没有任何的遗憾。我和你是为了帮助那个无辜的孩子，才有了名义上的婚姻。我希望它简单的开始，也可以简单的结束。你说错了，开始的并不简单，至少我是有私心的。你的那个前女友，陌生，在我的心里，她早就消失了。对不起，殷大哥，我同意。我同意离婚。陌生，你说的对，我们有一个简单美好的开始，既然注定要结束，我也希望它结束的简单，不给你留下任何伤害。那你什么时候有空，我们把离婚协议签了？我已经签好了，剩下的交给律师去办。你不用担心，陌生，这次是真的。谢谢你，殷大哥。你不用谢我，陌生。这不是我愿意的选择，只是因为这是你想要的结果。希望你幸福快乐。
真没想到殷大哥竟然会主动来联系我，跟我把离婚协议给签了。啊，这一下我总算是放松了。不过仔细想想，还是有点奇怪啊。没什么奇怪的，也许忽然就放下屠刀，立地成佛。去下赌场玩好不好？不去了。去吧，去一趟嘛。你看今天好不容易这么顺利，说不定我们的手气很好，会赢钱。这样的话，结婚我们就有钱了。何太太，我不至于连结婚的钱都没有吧？可是我没有嫁妆。这倒是啊，我会嫌弃你的。你少说了一个字，对不对？有吗？回去了，赶紧把婚礼办了，免得我又后悔。